下啊，我先套个袋子装个盘子啊。这几天有雨水，所以晒不了盐。这也是弄的盐。鸡蛋，鸡蛋鸭蛋鹌鹑蛋。嗯。其实我是想让你说，让你停在这里，这有树，不晒车。那你看那边去了。一只都大概多重啊？我们33斤多的鸡，拔毛去肠放血，还有2斤多。也有两个人吃两只的，也有两个人吃一只的，根据你们自己。真没吃过还是？我没吃过呀。在哪里？这里边吗？这里边。